走在城市的皱节，林中英。若说感触城市人的细致实在的生存，还是走进城市的皱节许好，因为大街上的人生景象都是惯见了的、程式化了的、一览无余的。皱节里的却有我们忽略了的和个性化的东西。城市的皱节么？在上海是它的弄堂，在北京是它的胡同，在澳门便是上上落落、弯弯曲曲的横街窄巷了。我从龙松街、高楼街到马角街，再从龙头左巷走进街巷分布密如蛛网的下环区，从架心洋行古朴的木百叶窗和牛油膏凝滞的油光，开始嗅到星星点点南欧味。这味道再进入高楼街便浓重起来，一直到阿婆井前地形成一个高峰。据说住在这里的西洋人喝了阿婆井井水后，常住澳门都不思乡了。阿婆井前地的浓树荫下设置了一个绿色咖啡亭，颇有情调的样子，但人去楼空，在斜阳下飘忽着荒凉。身忧上灰水的空楼只是一座座城市化石，谁精心装扮，还是弥漫着被追忆的气息。绕过南无围，走进幻觉围，往回折返太和街，出三巴仔斜巷和钗和斜巷，走进六屋围，便堕入下环区的街巷蛛网中。分布在斜坡上的短窄街巷，扭或扭礼穿插，此断形族楼房挨挨挤挤，维持着从前留下来不讲究合理布局的居住格局。稠密的环境使这儿像经过压缩一样，超负荷地藏了许多东西。一切都是浓稠的，充盈着声色相闻、无遮无挡、贴身贴肉的街坊街里的感性。一对张家李家的孩子在追逐叫喊，换出小游乐场的气氛。简陋的小食店不少，仅做附近人家的生意，买卖少，再加上彼此熟络，吃的和干的都异态松弛。稍宽街巷的铺子做了小工场，打铁声、锯木声尖锐地交响，噪音常规化了，软化成一种水水滔滔。黄昏在阳光投不尽的城市皱节里，而又年月的大厦更加暗旧，好几处空空的待建地盘是老年人嘴巴里的缺齿，尽是风霜。往下走是下环街市了，黄熟的暮色中，人来人往都统一着节奏，忙忙碌碌的迎身，各有各的操持，都急手快脚，急得天一下子疲惫下来。真实自然的心态，固定的生存模式，平常得叫人熟视无睹，但只要有心，便看到真荣的生存欲望。